有人说他在老家欠了一堆钱需要避避风头，有人说练就了一身武艺却没机会展露，有人失去了自我手足无处四处飘了，有人为了梦想为了三餐不养家糊口，他住在燕郊区残破的旧式公寓，拥挤的大楼里的满屋来自外地，他埋头写着履历，怀抱着多少憧憬，狂欢在酒场零号购物，内心盼着奇迹，不停也不想不敢回头望的遗憾，扛下了梦想要毅然决然去流浪，写下了自尊狂欢，过去多疯狂，就算再不敢败仗也不得投降，在江河南方眺望最美丽的家乡，也四处仰望梦境倒映着的幻想，无马太仓皇不甘都看不清前方，我飘向北方，差点没累死，差点断气，挡不住忧伤，我飘向北方，假如是否无缘，沾了沉痛的凄凉，沾满了惆怅，也是最后去问，回不去的远方、哦、空气太脏太浑浊，他说不喜欢，太慌乱太匆忙，他还不喜欢，人洗到一双又一双，血湿了某种眼光，他经常将自己灌醉融破入这道栏杆，走着脚步满山耳朵哭在摇晃，失意的人他偶尔醉倒在那胡同楼下，拒绝暴露刷牙，手中伸着一碗热汤，用力的温暖着内心里的不安，如今也不想不敢回头望的遗憾，扛下了梦想用毅然决然去流浪，写下了自尊狂欢，过去多疯狂，就算再不敢埋葬也不的投降，再见了南方，眺望最美丽的家乡，也四处仰望梦影倒映着的幻想，雾霾太苍狂不甘都看不清前方，我飘向南方，别问我家乡，飘向古老的城墙，挡不住忧愁，我飘向南方，假如是否无缘，怎想沉重的谁飘完了，好累哦，这个南方有点远，充电真招都平安，忠孝东路走这边。